大家好，今集的内容十分重要，希望大家给点耐性看到最后。翟律师会跟大家讲一下我差啲怎样成为一个 WhatsApp 诈骗案的苦主。另外也会在这集跟大家讲一下商业交易世界上面的线上骗案是怎样发生，有什么方法避免，以及怎样可以尽办法去补救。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我们这个节目。近排的网上骗案又开始多番，新闻不停都是这样讲。我自己呢都刚刚在两个礼拜之前呢收到一个在英国的好朋友，一早上就收到他的 WhatsApp message， 就叫我在香港帮他汇一笔钱，不是很多钱而已，都五个位的，就叫我汇一笔钱给他，一位帮他汇一笔钱给香港的朋友的户口。咁我咧就問多佢一兩句啦，喺 WhatsApp 啦嚇，咁佢開始就唔係即係幾迴避我個問題啦。咁啊，咁好簡單啫，即係同嗰個朋友都 friend 噶嘛，咪諗住 video call 咯 ，WhatsApp video call 咯，咁啊冇人 pick up 喎。咁啊打電話啦 ，WhatsApp voice call 啦，冇人聽喎。咁於是咧就發覺即係唔對路啦，太似騙案啦。於是咧我就試下用第二個途徑再聯絡呢個英國朋友 ，WhatsApp 唔得。咁啊，我又唔會打長途電話俾佢啦，咁啊用下 Facebook 嘅 Messenger 咯。咁聯絡上呢位朋友之後咧 ，Facebook Messenger 聯絡到咧，咁就發現原來呢位朋友亦都剛剛知道咧，佢嘅 WhatsApp account 咧應該係俾人盜用咗。佢身邊嘅朋友喺幾個鐘頭裏邊咧，不停都收到有啲 WhatsApp 嘅要求，幫佢匯錢啦，幫佢找錢啦，借錢俾佢啦，等等。咁佢已經盡辦法去通知翻全世界佢嘅好朋友，喂，唔好再信佢嘅 WhatsApp 啦，因為佢 WhatsApp 俾人盜用咗啦。呢一類型嘅騙案咧，係近排比較流行嘅方法嚟嘅，用 WhatsApp account 去 hack 咗。但係其實咧，呢啲咁嘅線上騙案，無論用 WhatsApp、電郵，甚至乎電話三樣捆綁埋一齊咁用咧，都係嗰啲網上騙案集團慣用嘅手法。大家呢真的要記住，記住，凡是你需要或者被要求去匯錢的時候呢，要打醒十二分精神，因為你的好朋友或者你的家人，你以為是你的好朋友或者家人或者你的客戶，可能那個已經是一個 hacker 來的。有很多類型的商業上面的線上騙案呢，就是剛剛我早兩天跟一個朋友見面，他遇到那個商業騙案呢，就是他是做生意的，一直都跟個生意的對家在談緊單生意。咁一個正常的傾談咧，咁到傾好咗咧，咁咪有交易咯嚇，咁要發張單，跟住就匯錢過去，有張 invoice， 跟住 payment 咁樣。咁騙徒咧喺嗰一刻咧，其實佢之前就一直已經睇住你哋嗰啲電郵噶啦，去到要交易嗰刻咧，佢就會開始 hack 你哋個 account，step in 去 control 你嗰啲 email 或 WhatsApp。然後就發一張，本來有一張你個 賣家真的有一張真的 invoice， 他就做一張假的 invoice 出來，那內容是真的，銀碼都是真的，但是收款的戶口的名稱和戶口 number 就是假的。所以一不留神，你的會計收到這張單以為要找，或者你收到這張單你叫你的會計去找，他沒有 double check 清楚公司名和戶口 number，可能公司名字只是轉了一粒英文字的，即是 Check and Associates 律師行，樣明明我們的律師行有 S 的，它沒有了個 S， 或者你的名字明明是沒有 S， 它多了個 S。 很多時候你的會計大意呢，入了筆錢就入了去一個 Hacker 的 Account， 其實它一早 mon 了你們的 email 對話，兼且開定一些假的戶口 number 來 book 你這單生意的。所以大家在就算正常做生意的時候，你也都要提醒負責會計的同事打醒十二分鐘精神，不要被這些騙徒有機可乘。如果不幸真的匯了錢給這些網上騙徒，第一件事盡快
去通知警方，攞齊曬有關嘅證據，例如嗰啲名嘅比較啊，之前嘅對話啊，幾時發現嗰個匯款係出咗事啊，出咗事嗰啲户口啊，户口 number 係乜嘢啦，盡快去報警，因為你報警得越快，警方就可以有機會越快幫你凍結嗰間收款人嗰個帳户。如果那個帳戶是香港的，盡快凍結了個帳戶，警方是有權去拿一些即時的禁制令凍結了保存得到那個戶口裡面，如果還有錢的話。然後呢，警方就會通知當事人刑事的禁制令呢有效期是有限的，即刻就盡快找律師呢在民事的法院立案，然後向法院拿一個民事的禁制令，再去延長那個戶口凍結的時間。一日仲有錢凍結到喺户口，一日都仲有機會攞得翻，因為經過民事嘅訴訟途徑咧，我哋可以向法官攞到判決之後，要求法庭解封，將筆錢俾翻個受害人。大家如果遇到呢啲網上騙案咧，或者有人要求你去匯錢咧，今時今日真係要打醒十二分鐘精神，無論嗰個係你嘅好朋友，亦或係你嘅屋企人。甚至乎是爸爸媽媽、老公老婆，甚至乎是你的客户，凡是叫你匯錢都一定要停一停，想清楚。今天就跟大家講住咁多先，下集回嚟再見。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們的節目，訂閱、贊好和留言支持我們的製作，拜拜。